即系缘分呢样嘢咧，你太随便就系会错过。所以我每次有女朋友，我第一时间带佢翻嚟同你食饭。每次有女朋友，你十几年嚟带过一个翻嚟啫嘛？边个？好耐冇见。系啊。你找我找得咁突然？我不是找你的，我找他。大佬啊，他就是我女朋友。Sorry， 大佬，冇嘢。将你交俾我细佬，是大佬最开心。不得了啦，连床都帮他哋砌埋。嗯。大哥，我为你骄傲。嗯，爱情是与其等它改变，不如著巢偷窃。总之，我哋一定要喺翻埋一齐。你仲喺以前嗰间大汤房啊？系啊。哇，嗰度点够两个人住啫？张床又细，嗰阵时我成日瞓完啦，条腰都赤晒嘅。